我都快急死了，你还有心思在外面闹酒？我让你办的事儿，你是不是都没有办？那是什么话？我今天下午跑了一圈，晚上还和2个银行界的朋友吃饭。我仔细向他们探听了一下万发公司的情形，很快就有回信了。你闹了这么长时间，一直跟他们在一起吗？可不是嘛，和这帮人相处酸不得。今天晚上还花了不少钱呢。他们怎么说？要不要紧？到底怎么说的？要不要紧啊？我仔细向他们打探过了，结果谣言还是有的。不过据大局来看，公司这么大的资本，总不至于倒的吧？求人不如求己。我让你打听半天，还是这句菩萨话。早知道我还让你打听干什么？我猜都猜得到。我知道我今天费了力，究竟没有打听出一些消息来，我很抱歉。不过明天我抽出一点功夫到天津去一趟，一定帮你打听出消息来。你这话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不去我又不费什么功夫，干嘛骗你啊？我也是这么想的。要想访得实的消息，就得自己去一趟。可是我巴巴的到天津去，说是光去玩2天，别人也不会相信呢。你要是能去的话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你也不用对别人说，就算你2、3天不回来，只要我不问，别人也不会说的。我希望你明天早上8点钟搭早车就走。好是好，不过我知道你又缺钱了，不是？既然你是去办正经事儿，我岂有袖手旁观之理？我就给你200块，到时候你发薪水的时候再还给我就是了。那我就感激不尽了。不过我怕钱不够花，你再多给我100块钱，干脆我把图章交给你，延误数那点薪水，你就去托人理。难道你去一趟天津200块钱还不够用吗？不常去天津，去了天津总得买点东西吧，100、10来块钱的能干什么呀？好，你把图章拿来，我就给你垫300块。好。肯定是那个吗？你可别把取不出钱来的图章给我呀。我这个人虽然不讲信用，但是也是因人而异的。唉，对于你，我怎么敢使这招呢？你如果拿不着钱，能放过我吗？哼。呀，三爷，你怎么来了？走，跟我上天津玩去。哎，怎么突然要去天津啊？我的戏等等才要开场呢。衙门里有点公事让我办，让我去2天。怎么样，跟我去玩玩，赏不赏面啊？三爷带我去玩，哪有不赏脸之理呀？不过我今天真的有戏。哎，要是能搭晚上的车，这好办。晚上我们俩一块去戏园子，你上戏台，我进包厢。等散了戏，一块去车站。哎，那可好啊！我这4天正好没有戏，到那儿我可以陪你玩上3天呢。好啊。喂，是太平饭店吗？有没有一位金鹏镇先生在这儿住啊？哦。喂。我是彭震啊。怎么样？我现在正在和万发公司的总经理谈话呢。哦。好，就这样啊。你可真会撒谎啊！
我撒什么谎了？你在电话里说的话都是真话吗？我不说真话，还不都是为了你呀？这么晚了，还喝这么浓的咖啡，今天晚上不打算睡了？哎，你也可以喝一杯啊，豁出去了，咱俩今天都不睡了。那可不行，我明天还得早起呢，还得去替我们家少奶奶打听打听消息。既然要是这样，那你就睡吧。等一下，我到我姐姐家里去。你这坏东西，又跟我胡捣乱啊！看我拧下你的耳朵。你拧啊，那我就不要这只耳朵了。你不要啊，我还不拧呢。好吧，我就让你好好的把那杯咖啡喝完，回头啊，我再慢慢的给你算账。彭震吗？姐，我是佑春呀。哦，你这么早打电话来，有什么消息吗？万发公司倒了。什么？倒闭了？你从哪儿得到的消息？昨天晚上2点多钟，我接到了天津的电话，说是公司倒了。我本想告诉你的，可是一来怕靠不住，二来怕你听了着急。那你再帮我打听打听吧。哦。少奶奶，你怎么了？少奶奶，你怎么吐血了？快住嘴！你不准说出去，说出去就成笑话了，听见没有？我知道，王少爷也许快来了，我到前面先去等着他吧。他来了，我就一直引他进来就是了。快躺下，你好好歇一会儿吧。喂，你好，哦，你是三爷，三爷，你快回来吧！今天一大早少奶奶吐了几口血，现在还病在床上呢。你快点回来啊！姐。怎么几日不见，憔悴成这样了？你想啊，我能不急吗？依你看，我们这些钱能回来多少？这个公司的经理已经在谷口投海了，同时呢，几个负责的人也都跑了个光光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所有的钱一个都回不来了吗？受这件事牵累的人还真不少，我估计呀，是真的全军覆没了。我辛辛苦苦攒了那么多钱，一下子全被别人拿走了，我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少奶奶，你这怎么办呀？少奶奶，姐，你怎么了？你们快住手吧，还把我当小孩子吗？姐，你真是要钱不要命了，快找医生去！站住！要是传出去的话，别人会笑话的。你们要是说出去，我绝不依谁。那你自己保重吧，反正过一会儿我要出去为这件事情打听打听。咱们王家受这件事情牵累的人还不少呢。哎，对了，姐，
那个姐夫不是去天津了吗？让他正好打听打听这件事情，也看一看这件事情的真实情况，我们也好想个计划嘛。他能打听到什么呀？我倒是这么想的，可是呢，姐，奶奶，这怎么办呢？姐，快叫太太过来！姐，太太不好了，太太，看你急的，三少奶奶她怎么了？她吐血了。那，赶紧去看看。玉芬，妈，别动啊，别动！什么事儿啊？闹成这样？不是，是不是？你都不能那么作践自己啊！秋香，赶紧找大夫。妈打棋谱呢，怎么也不叫个人对着？妈是生我的气了吧？我生你什么气呀？我只怪自己没有生养一个好儿子。哎呦，是为昨天玉芬生病，我不在家吧？我昨天去天津了，刚才回来。你平白无故去天津干什么？啊，衙门里有事儿让我去办，你不信可以去调查啊。我上哪儿去调查？对你们这些事儿，我全是外行。你们呐，爱怎么欺骗就怎么欺骗。可我希望你们能问问自己的良心，别闹出什么大乱子来。妈，玉芬她到底病得怎么样了？你问我做什么？难道你躲着不见就解决问题了？女人呐，是最没有志气的了，总不希望自己的男人有什么伟大的举动。你只要哄着他高兴就行了。你去哄哄，也许他的病啊也就好了。你倒自在，还有心看棋谱。我又不是大夫，我急着去看他干嘛？她是你老婆呀，你该不该去看她？滚！是。玉芬，你怎么突然病得这么重啊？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你还好意思见我，我都不好意思见你了。你要是想让我早点死的话，你就去拿把菜刀来把我砍了得了。你别嚷嚷，别嚷嚷，你听我解释一下。不用解释，我什么都知道。你是个没有良心的家伙，你走啊！我知道我很对不住你，请你原谅我。我岂有不忘你好，不帮你救出古款的？只是因为……得，我也不跟你解释了，我认错就是了。以后我们亡羊补牢，还要一起奋斗呢。我真是给你道歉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嗯，你这人怎么回事？你是想折腾死我吗？还生我的气呢？我不是生你的气，可是你想啊，我能不急吗？我一下子损失了这么多，眼巴巴的让你去天津，我以为你能帮上我的忙呢，结果的呢，你去了的，倒不如我在家里的消息灵通。你都靠不住了，我还靠得住谁呀？
还生我的气呢？我损失的数目，你跟别人说了吗？我当然不能对人说出你的秘密了。我知道是我错了，可是你得保重身体啊！等你病好了，咱俩还得一同去奋斗呢。别假惺惺的。我是受不了良心的谴责，一点事情没办好就把你害成这样，我怎么能不安慰你一下呢？你那笔款子还不至于完全绝望，我打听到，也许可以帮你一个忙，挽救回来。真的？你这不是安慰我的空话吧？你怎么还不明白？我要是说空话的话，干嘛跑到天津去一趟？你这死鬼，我有什么病要你对症下药啊？只不过我性子躁，一急之下才会这样的。你说你有办法，是什么办法？这个公司啊，最近进了一批洋货，是秘密的，只有白兄启和1、2个朋友知道。这批洋货足有50、60万元，抵挡你那笔债款，总有富裕的。所以我就琢磨着和白兄启说说，让他给你分一股，这钱不就回来了吗？他们都是当官的，只要从他们的债款里扣除，谁敢说话？你这话是真的吗？如果事情办成了，需要什么报酬？你托白兄启办，他能收你的报酬吗？但是具体的情况我也不是特别清楚，反正和万发公司有债务关系，款子又追得回来，这是事实。所以等你身体好一点，咱们到白家找白兄启谈谈，你就十分明白了。如果白哥哥真能帮忙的话，事不宜迟，明天上午我就去找他。谁扔的火星在这儿？烧着椅子了。都这么晚了，你还来这儿干什么？别说我还咳嗽2声，就是你闻到这种雪茄的烟味儿，也应该知道是金总理。好，来是尽管来，可是我有话声明在先，不能超过12点，因为到了那会儿我要休息了，而且你要办你的公事啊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不懂。这有什么不明白的？我在这屋子里面还没有做到12点钟的权利吗？怎么不行啊？你做到什么时候都可以。我就怕你这股子味儿，尤其是当人面说话的时候，难闻死了。我到你这屋子里来，还不能抽烟呢，不是？你抽吧，但是不能在我这屋抽，2样由你挑。由我选，那还是不抽烟吧。你看嘛，到什么时候算你这陈狗屎账？人家亏了钱了，不算怎么办啊？算你的。算我的就算我的，难道你这一点小小的账目，我还有什么负担不起的吗？得，有你这句话，这账我不算了。拿钱来。多少钱？不多，1300块。嚯，你这竹杠敲的也太凶了吧？那我要是不来呢？不来也是你的，难道我自己存着一株家私，要我自己填亏空吗？那我还是看看账。哎，别看了，这么晚了，你不怕累得慌啊？还来查我的账？明天再查不成啊？先把支票给我。支票簿子不在身上。那你打算让我到哪家银行去取款呢？你就亲笔写个便条吧。明天只要是指定的银行，我准能取到款子，这点就不用担心了。不用开支票了，明天我带了现款交给你，好不好啊？好是好，不过要涨200元利息。了不得，一天功夫涨200块钱利息。得，我看我也不跟你麻烦了，我还是给你开支票吧。哎，嚯，你这屋子里边会有这个东西？足见早预备想炸我一下子了。胡说，我这是准备写信用的。快写。
你真的会为了省200块钱，回头就不来查账了吗？你呀，青秋怎么吃得这么快啊？七少奶奶不是和您告退了吗？是啊，我知道，可她老这个样子对她身体没什么好处。太太，老爷今天回来吃夜饭吗？他已经1个星期没来了，恐怕今天也不会来了吧。这几天，老爷好像在三姨太那儿吃饭，会不会是上房的饭不合老爷的胃口？行了，收了吧，天气闷热，我出去走走。太太，晚上的风吹得怪凉，另外老爷他……别嚷，我就到廊子里走走。是太太。是越老越糊涂了。太太，您怎么把我也关在屋子里了？你从衙门回来了？没有什么公事，今天可以不去。早上几点钟起的？今天怎么盘问起这个来了？你笑什么？我问的是正经话。说正经话，反正不是气话，怎么不能笑呢？你有什么问题要提出来吗？正经莫过有孔夫子。孔夫子说过，君子有3戒，这3戒怎么分法？这有什么难懂？分为老壮少罢了。老年时候呢？子曰：“戒之在德。”德嘛，就是贪钱的意思。壮年呢？戒之在斗，那就是和人生气的意思。那少年的时候呢？戒之在色。要不要下注解啊？哦，少年的时候需要戒色，那老年壮年就不需要戒了，是这样说的吗？那孔子怎么会讲这一家子道理？他只是说，一个人在不同的时期有一个最容易犯的毛病，就对这个毛病特别戒严。虽说孔夫子的话不容后人来驳，可是依我来看还是有点不对。如今年老的人啊，他身上的毛病可不是贪钱，你信不信我的话？我要不来跟你说话，你就是睡到下午3点也没事儿。我一来找你，你就要办公了。你说你的，我做我的，咱们两不妨碍，啊？你不要怀疑我的用意，我来找你，完全是一番好意。你的话，我有点不明白。你不明白，那就算了。
不过我对你啊，有个要求，从今天起，请你不要到里边去了，你就在这楼上哪个房间里休息吧。依我看，你身上有点毛病，应该养个捉年半载的。就是这事嘛。我虽然寂寞一点儿，老头子了倒无所谓。可是这样一来，连我们自己家里的晚辈和那些下人，都会怀疑我们之间是不是发生了什么裂痕。这不可能。你要是不按照我的话办，也许真会发生什么裂痕呢。谁要反对这个事儿，谁就是不怀好意。得，就这么办吧，免得拖泥带水，牵上许多人。你有我这么一个拖泥带水的，要比找上10个卫生顾问都强。你心里要明白这一点。我是言君一词，听不听在你。哦，听说白熊起四处活动，想顶替总理的位置。好啊，我正可以告老还乡，颐养天年了。我跟你说正经话呢，你又……当然，这篇文章，我觉得很好看这个。哎，任直，我父亲请你到我们家去做客。好啊，我看还是不去了。丑媳妇儿啊，早晚也得见公婆。去啊！你去我就去。我去算什么？我算老几啊？你们2个呀，谁也别想逃。什么事？今天下午。哎，不，我还是不去好。我父亲说了，还特地邀请了你呢。我看呐，总理大人不是要召我入赘，要的是你啊！说什么呢你？去。慢一点呀，等会儿带你们参观。于坚，你走。啊。爸妈，客人来了。爸，这是李浩然，这是欧阳于坚。都是栋梁之才呀！啊，你眼痊愈了吗？早就好了，谢谢您的关心。啊，你们坐呀。小红，在，给客人上茶。哎。哦，你们在这聊着啊。欧阳于坚，跟我到厨房去。伯母，失陪一下。妈，别老盯着人家看呀，人家都不好意思了。是吗？我不觉得。我是看见你们年轻人啊，心里高兴啊。来，坐吧。你的眼病真的痊愈了吗？全好了。你有多大了？我今年20岁。没错，跟燕西是同年。来坐下谈。你父母可好？总理认识我父母？岂止是认识，你母亲还好吗？很好。总理是怎么认识我父母的？那时你父母都在金府里做事。在金府做事？不曾听他们提起过。这事你也不必提起，省得他不高兴。他怎么会不高兴呢？因为当时我和你父母都很年轻，不懂事，难免有对不住你母亲的地方，所以我不希望大家不高兴。其实总理不必过分在意。我母亲是个很大度的人，几十年都过去了，
无论发生什么，我想他都不会在意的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知道你母亲她怎么？你一定要把大学读完啊！听说你在诗文上颇有建树，你以后还可以去英国深造吗？谢谢总理的关心。像我们这样的家庭，我没有想过能去国外念书。哎，小红，老爷跟谁说话这么热闹？听说是五小姐的好朋友，是男的。啊，谁呀？好熟悉的名字，什么欧阳？欧阳？嗯。那就恕不远送了。谁让你到我们金家来的？莫名其妙，是金总理请我们来的，并不是我们自己要来的。是不是又要打我们青丘的主意啊？金少爷，我郑重声明，不错，我和青丘是好朋友，但绝对不是你想象的那种关系。一直以来我都在忍你，今天我不介意，可你要一意孤行的话，别怪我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你听懂了吗？乐意奉陪啊。怎么了，老七？胡闹什么啊？别拉我，我看他现在不太冷静。欧阳，我们走吧。走吧。站住！我警告你，要是你再次打搅我的生活，我绝不饶你。走。谁在这胡闹？刚才还好好的，说是因为2个学生，老七无端端就把人家给骂了。不是，是七哥生气了，好像是因为那个叫欧阳的。别在这儿胡说，什么你都知道。父亲，您别这样子生气了。父亲，你得注意自己的身体。燕西淘气，您是知道的。你们2个人也是一直维护他的，但是也要分清个是非。燕西他只是一时糊涂，讲清楚不就可以了吗？您生这么大的气也不值得。是燕西他逼着我生气的，我非得让他给气死不可。不行！哎呀，父亲，您别这样啊！他是越来越不像话了，亲家的脸面都被他和几个不争气的儿子给丢尽了。爸，你冷静一点。燕西他只是一时糊涂，误会了青丘，过一阵子就好了。不然他能这么在乎他吗？他的毛病你们不是不知道，只怕青丘也把他给看透了。他根本就不配有这样的媳妇。爸，您是气糊涂了。您不是说老七最像您年轻的时候吗？怎么就这么点事儿，你就一味否定他了呢？敏之润之。妈，你好好劝劝父亲吧。你们先回去吧，让你爸歇会儿。嗯。我知道你心里烦，可也犯不着发那么大的火呀。别忘了，他是你的亲生儿子，金家的血脉呀。哎呀，你真糊涂！这事儿能瞒得住我吗？您和父亲以前在金府做过事吧？哪个金府？就是金总理家。
您和父亲是在那以前做过事吗？欣，你问这干什么？我想知道。谁跟你说的？金总理。怎么？你又去见他了？你别胡说，让孩子们听见像什么话？你呀，为人父，理当做出榜样。可你，他们现在还好吗？你打算把他们怎么办？他一直没有嫁人，娘俩相依为命，辛辛苦苦把孩子拉扯大，可真不容易。我见到他时，心里很不是滋味，总有一种负疚感，压得我透不过气来。你的心事我全明白。当初我并不知道她已经怀上了你的孩子，要不然豁出去我也会站在你这边把她留下来。老爷，你也不会有这样的遗憾了。贤妻真是宽宏大量，我正要跟你商量，你看怎么样处理更好？妈，你恨他吗？瞧你说的，好端端的，我去恨别人干什么？可金总理都告诉我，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既然已经告诉你了，那你还问我干什么？我只是想得到证实。我给你做饭去。妈，您怎么连自己的儿子都不相信呢？于坚，不是我不相信你。你打算把他们接回府里来吗？不懂，我们都是儿孙满堂的人了。再说，我还认这个总理，传出去总归影响不好。再说，他们娘俩肯定不会答应的。那孩子知道吗？目前还不知道。最好别让他们知道，这样你给他们一笔钱，作为多年的补偿，让他们回南方安家，免得给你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但是我想他们都不肯要的。欧阳倩一向是有骨气的，老爷，如果你信得过我，这件事交给我来办，你看怎么样？当然好，当然好。不过那孩子，看得出来，老爷你喜欢他。逆境中长大的孩子，和我们这样家庭的孩子，就是不一样。夫人，我想好好培养培养他，给他创造一些机会，送他出国留学。就怕他不领这份情啊！夫人出面，没有办不到的事情。你呀，别给我灌米汤了。难得你一辈子对我这样宽容。也难得你今天对我说出这样的话，我知足了。夫人，你要向妈保证，你以后不要再去见金泉了。妈，我不会再见他。你要向我保证，你不能再认你这个爸爸。我没有爸爸，我爸爸他早就死了。
玉姐，妈对不起你。妈，这不是你的错，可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这都是天意。我本来不想告诉你，一辈子也不想告诉你。我怕你不能原谅妈妈。不能原谅的是他。玉姐，你可千万不能做对不住他的事儿。妈，您并没有忘记他，您到现在还想着他，他这么伤害您，您倒对他还寄予希望吗？不，你错了。我不能原谅他，我一辈子也不能原谅他，我恨他。但是，你必须向我保证，你不能做对他伤害的事情。你听见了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妈，于倩，妈妈有一个重要的决定。我们还是回南方吧，回老家去。为什么？妈妈年岁大了，应该有一个归宿了。坐下吧。今天我当着你们的面儿，我问你们，但你们必须跟我说实话。燕西有没有对不起你？你是不是喜欢欧阳？爸，绝对没有这样的事。燕西配不上你。她不配有你这样的好媳妇，你随时可以离开她，去寻找自己的幸福。谢谢您体谅我。现在我已经是金家的人，我从来没有做对不起金家的事情，以后也绝对不会。妍希，你还想和青秋过下去吗？想。妍希啊，你都是结了婚的人了。怎么还要跟个孩子似的，疑神疑鬼？对青秋要100个放心，相反呢，我倒有点不放心你。为什么对我不放心？就算有什么事，今天也是个结束。从现在开始，就不要生出什么是非了。妍希啊，你对欧阳有什么成见，也是过去的事情了。一会儿请人家喝酒吃饭，一会儿打伤人家的眼，你是混世魔王吗？我觉得欧阳这孩子是个好孩子，也是个可塑之才，将来对国家一定有贡献的。你以后不要再纠缠人家，听到没有？嗯。还生气呢？以后你不要在无中生有冤枉人了。实话说吧，你跟我结婚是不是后悔了？
我对我自己做过的事情从来没有后悔过，我只是觉得自己不对。归根结底，还是齐大非要那4个字。我以为你会跟我结婚，你牺牲一切，是一个可靠的人。可现在，我认识你到现在，从来没有和任何女子有任何瓜葛。可是你太放纵自己了，对别人也没有一点责任。谁说我对你没有责任？我只是不允许别人和我一起分担我对你责任罢了。看来，你还不是真的爱我。看来，你还不是真的了解我。好了，青青，事情过去了。我只是希望我们之间再也不要有这样的问题了，好吗？退后一下手的，等我出来了再把车开过来。是的。是太太，你快进来。太太，请进。啊，小倩，都是姨表亲，何必一口一个太太呢？我这么多年都这么称呼您，所以已经习惯了。多年不见，妹妹还是那么得体大方。那是因为我托太太的福啊。太太，您请喝茶吧。你也坐吧。哎，你的情况，老爷都告诉我了。说真的，都是女人，让你受这么多的苦，我这心里真是不好受。太太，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，还提它干什么？想当初，太太跟我情同姊妹，可是这都是命啊！要是我早知道妹妹你怀上了金家的血脉，我就是死也不能同意老太太的意思，说什么也得把你留下来。可现在，老爷这样，我也不都容下了吗？太太，你也不容易，我知道。唉，要是我们姐妹俩能在一起，总比今日府上的2房3房不知要好到哪儿去了。心里有话，也有人说。可如今，太太，您别难过了，来喝点水。妹妹，我今日是接你回府的。太太的心意我领了，我说什么也不能再回府上去了。你是看不起我？妹妹哪敢看不起太太呀？只是说，我已经习惯了这样的生活。我跟于坚在一起，比什么都强。既然如此，老爷和我也商量过了，
这点钱你留下，填补一下亏空吧。不行，太太，我坚决不能收你的钱。妹妹是不是嫌少呢？还是看不起我这做姐姐的？这点面子，这实在不敢当。你要不好好收下，今天我就不走了。太太，老爷说了，要孩子出国留学。他可比我那几个不成器的儿子要强多了，将来啊，一定是国家的栋梁。这都有赖于妹妹孝于有方啊。妹妹读书没有太太读得多，哪抵得上太太的半点能力？至于说要送孩子出国留学，那就更不敢当了。说真格的，我就是赏识你、佩服你、想你，要不我巴巴的来找你做什么？你说是不是啊？谢谢太太，我也很想太太。对了，我有个决定，我准备带于健回南方去。为什么要走啊？留下来不是挺好的吗？我还是担心别人会说闲话，这样对你们家老爷不好，对贵府的七少爷也不好。妹妹，你想得真周到，哪层都考虑到了。我怎么感谢你才好啊？我的主意已经打定了，所以不会再改变。你的性格脾气我是知道的。准备什么时候启程啊？很快就启程。为什么走那么急呢？所以，妹妹在此就向太太辞行了。啊，我回去禀报老爷，到时候啊，一定为你们送行。不，求姐姐千万不要告诉老爷，我不敢再给你们家老爷添麻烦了。春秋，妈，啊，来了。今天的气色不错，给你的僧吃了吗？倒是吃了，可是你要说我气色好，那倒是假的。我是擦了点粉，省得宴席回来啊，就说我面带病容的。不抹胭脂粉啊，那只是女子唱高调罢了。其实年轻人谁不喜欢呢？就拿你二嫂来说吧，整天和那些提倡女权的人在一起，嚷嚷着要解放这儿解放那儿，可每回出门，她不是穿着高跟鞋啊。我倒不是唱高调，有时候啊，就是为了看书或者做事，还真把擦粉给忘了。这书好像没什么意思，一个个都写得欢喜团圆的，一点回味都没有。你老人家倒看得舍不得放手呢。我就常说嘛，你和老七的性情啊，应该兑换一下才好。老七是一看到书就头疼，总是爱玩，而你呢，又不爱运动，总喜欢看书。妈现在也是可以坐着享清福的人了，连你都要看书，何况是我呢？这本书啊，写得有趣得很呢。贾府上不平的事都被他弄团圆了。所有《红楼梦》的后套，什么续梦啊、后梦啊、圆梦啊、红楼梦影啊，我全都看过。我就爱看这个。什么文学不文学的我不懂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为什么好好的一件事，非要写得家破人亡，那才乐意啊？您是为了消遣，我又何尝不是为了消遣呢？我看书倒不是因为它团圆不团圆，只要他写的神乎其神，我就愿看。我呀，看那些不团圆的小说，心里就难过。年轻的时候看小说不能公开，为了看《红楼梦》，暗底下都不知道流了多少眼泪。你想啊，一个家落到这样的地步，有多惨呢？说的也是，以前
叶希就叫我和他一块儿去看了一部电影，叫做《阴谋与爱情》。这看完以后，我心里好几天都压抑得慌，结局也是很惨的。哎，是谁家结局惨呀？我们在谈小说呢。怎么，你又想打听消息报告谁呀？做小姐的时候喜欢多事儿，人家也最多说你是个快嘴丫头。将来做了少奶奶，可不能这样。不让我说话就不让我说话呗，干嘛说那些用不着的？做女孩子的都是这样，总爱说要做一辈子姑娘表示清高，可等到谈恋爱的时候就什么都忘了，就只想结婚了。瞧瞧瞧瞧，就一刻没有消停过。哦，不让我说话还不让我动手，难道要我做个木头人吗？给我看看。哎，怎么了？不会是我弄坏了吧？啊，不是，我是看到今天是花朝。是花朝吗？这花朝的日子各处都有所不同，有的定2月初8、12、15。今天是阴历多少？是12。我们家乡都把今天叫做花朝的。是花朝也不足为奇呀。可你为什么刚看日历的时候有失惊的样子？糊里糊涂的，不觉得春天已经过了一半了。日子还不如糊里糊涂的混过去好。像我这样算着过，反而会焦躁起来。倒不如糊里糊涂的过呀，可以忘了我自己有多大年纪了。妈，您说的什么呀？乱七八糟的。哼，小孩子不懂。哟，谢少奶奶，让我来吧，我来。不用了，我倒刚好有个事情想问你。来，屋里坐吧。坐啊。哎，喝杯茶吧。这还了得？你等一下。我这有2块料子，你拿过去送给他老人家。哎呦，这么贵重的礼物，我可不敢收。收下吧，这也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，就当我是我一份心意吧。二少奶奶常说您特别客气，这要是她，可做不出来呢。二少奶奶的为人也是很平等的，只是你不常跟她在一起，你要跟她接触久了，她自然也会和我一样的。对了，平日里那些少奶奶过生日都是怎么办的？也无所谓办法，大家吃吃喝喝闹一阵儿，回头听听戏罢了。除此之外就没有其他乐子吗？这也就够了呀，还有什么可乐的呢？四小姐来啦！看你乐的，准是捡了金子了吧？您看，这是七少奶奶送我的衣料。他还跟我说平等呢。你和他相无往来，怎么突然给他做起宣传来了？并不是无缘无故的。那这就奇怪了，好端端的他把你叫过去，又没什么事儿，只是闲聊几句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据我猜，他可能有什么事情想问，又不好意思开口，所以就叫阿南去闲谈，顺便探出点口风。你说我说的对吗？啊，对了，青秋的生日是花朝，今天阴历是什么日子啊？哦，我也仿佛记起花朝，那就是今天啊。哦，怪不得。我问他是哪天的生日，他先笑笑不肯说，后来才说早过去了。我看那神态就很疑心的，到不了就是今天呀。行了，你们在这待着吧，我过去瞧瞧，看他在做什么。来，我看看。四小姐，青秋呢？在里边呢。四姐静悄悄的来，也不言语一声。言语一声吗？
我呀还要罚你呢。罚我什么呀？你手里拿的什么稿子啊？见着我来就直躲。其实也不是什么值得研究的东西，只是我一个人闲在家里无聊，瞎涂了几句诗。你呀，这个小人儿，你千万别给我讲打哦！要讲打，你可玩不过我的。老实讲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你要是给我看呢，我就看；你要是不给我看呢，我就还给你。你先把它给收起来。刚才收起来也不是不给你看，只是我写的乱七八糟的。你要看就看吧，只是别见笑。花朝初度，哎，初度这2个字怎么解？初度就是初次过的意思，这有什么不懂的？你还是别看了，零七八落的，也看不出来什么所以然。不行，我一定要看。不见春光似去年，却觉春恨胜从前。百花生日我同生，命果如花一样轻。哎，前面这2句我算是看懂了。这不是说你是花朝过生日吗？好好的过生日，你说这些伤心话不太好吧？那倒没什么所谓，旧时的诗人都是这样无病呻吟的。刚才你问我为什么罚你，我拿不出证据来。现在我可有的说了。你过生日为什么不告诉我们一声呢？难道怕我们喝你一杯寿酒不成？散生日有什么好说的？过去就过去了。虽说是散生日，那也是你来金家的第1个生日啊，怎么可以不热闹一下呢？你不说倒也罢了，老七这个糊涂虫怎么也跟着你一块瞒我们？他忙着呢，怎么会记得这不相干的事儿？嗨，老七啊，他就是这样的，他从来不把正经事放在心上。过散生日也算不上什么正经事儿，只是我有2天没见他了，他是不是还记得我的生日，我也就不知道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已经2天没有见他了？难道他晚上也不回来？倒是回来，只是很晚。这个事儿你可千万别告诉2位老人，我倒早是司空见惯了的。你都替他瞒着，难道我们还要替他宣布的道理不成？不过你的生日啊，我们不知道也就算了，既然知道了，一定要热闹一下。那又何必呢？就是今天生日，也过了大半天了。那不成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去他房间看他写了一首诗，叫《花朝初度》。开始我还不明白初度的意思，我问他，他说就是第1次过了，这有什么不明白的？嗨，臭味吓我一跳。瞧你们这样子，我就知道大家现在无聊得很吧。不过我现在发现了一个有趣的事情，大家可以乐一阵子了。哎，吴姐，什么有这的事儿啊？你这么会打听新闻的人，可要宣布失败了啊！今天是青秋的生日，这个你都没有打听出来啊？这个呀，我早就知道了，我跟妈这儿正说着呢。哦，怪不得他看日历的时候发愣，原来今天是他的生日啊！这孩子就这点不好，又不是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可是已经过去1半时间了，怎么给他办这个生日呢？这样吧，你们到库房去领200块钱，由你们给他操办。这可是他进我们金家的第1个生日啊，可别冷淡了他。对呀，喝寿酒可不能那么安静，得找个乐子。寿酒，谁的寿酒也不能少了我的。哟，都看着我干嘛呀？
我又说错什么了？老七啊，你整天都在忙些什么呀？妈，大家正说笑话呢，干嘛找我茬啊？我找你的茬了吗？哼，像你那么整天瞎忙啊，将来恐怕连自己姓什么都忘了。你们小两口可跟别人不一样，早是无话不说的了。难道他的生日没跟你提起过呀？哟，今天真是他生日，我怎么给忘了？该打该打。妈，我去看看他干嘛呢？真好看。这是我第2次看见你抹胭脂，第1次结婚的时候。我觉得今天应该是喜气洋洋的。为什么今天是喜气洋洋的？有什么特别吗？来，真对不起，你到我们家第1个生日，还需要别人的提醒才能记得起来。谁没有个疏忽的时候啊？再说，也不是什么大日子。你刚才单说的那几句话，我就真的已经很高兴了。你说这话，是原谅我呢，还是责备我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哦，要不要我通知你母亲一声啊？你倒想得真周到。我正是想回家一趟，只是大家都知道今天是我的生日，我要是这样回去了，恐怕不太好吧？可以，你可以偷偷的回去，赶快回来，免得大家都等着你，好吗？你又做不了主，这事儿啊，还是要问一下母亲。过生日喽，祝寿喽！哎，七哥，这事儿啊，您可得负一大半责任。都这时候了，也不通知我们，让我们上哪儿去准备寿礼啊？这也不能怨他啊。我都这么大人了，还闹着过生日，真是不好意思。这话说的可不然，孩子周岁要过寿，10岁也要过寿，难道10几岁就不做寿了吗？这可要另当别论了。周岁是岁之始，10岁是以时计岁之始，这可是7年的意思。好啦，文绉绉的，真够酸的。行了，不能再耽误时间了，母亲还在下面等着送你回家呢。看来母亲早就想到了。走。你呀，先回去，这儿呢，大家给你准备着，早点回来啊。如果亲家母愿意，索性把他一块儿接过来，大家一起热闹热闹。我正想跟您说这事儿呢，既然妈也这么说了，我就先回去一趟。哎，等一等，有车吗？让车送一趟。哦，当然有车，刚才我还用了那辆老车子呢。那也好，我这就回去。那你就去吧，放心，这边我帮你张罗着。你不替我阻止大家，反倒替我张罗起来了。干嘛要阻止大家？来。我们呀，想着你今天就得回来呢。你今天过生日，金家热闹吗？热闹。太太在盼着你呢，你今儿再不回来，没准我俩就去了呢。依着我啊，早就让他去了，没想到你自己倒先回来了。青秋回来啦！看你脸上这喜气洋洋的呀，就知道今年这生日啊，一定是过得不错。怎么样？今年这个生日要算是最欢喜的了吧？是啊，我欢喜。难道舅舅您不欢喜吗？啊！哎呀啊！哎，我那个扇子哪儿去了？哎，小姐喝茶。韩妈，你还忙什么呀？还把我当客人啊？现在家里也宽裕了，舅舅又有好几份差事，我看就再雇一个人吧。我也是这么说啊，可他们俩都不肯，说我们家里啊一共才4个人，还有你一个不落家的，雇了人来也没什么事儿，所以啊，我就不雇了。虽然倒是没什么事儿可干，但是多一个人也倒热闹一点啊。对了，妈，这钱
你先留着花。哟，这么多钱啊？哪来的？我去教书了。哟，给家里知道了可了不得啊！每天只上2节课，不误事儿的。我只当出去溜溜弯。那也得仔细点儿。您放心吧。秋儿，你看，哎呀，这是我和太太专门为你生日做的。知道你打小就爱吃这个，这换了别人他做不成这样。虽说累了点，倒是吃着放心呢。哈，秋儿，你笑什么？小蛤蟆给你上的寿不值钱。我怎么会觉得这不值钱呢？你猜的恰恰相反，我真是爱吃这个呢。我是好久没有在家里过这种生活了，今天一回来啊，觉得家里什么事情都非常的亲切，又让我想起以前在家里那种生活，真是轻松自在。如今我到了那种大家庭里，虽然衣食住样样都比家里舒服，但是无形之中却多了一份拘束。哎呦，我的小姑奶奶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来呢？你呀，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嘿，哎呀，那金府我去过几次，那真是到了天堂一样啊！那在那待上1天半天的，那就舒服极了。更何况你要在这待一辈子呢？嘿，哎呀，我真是不明白，你怎么就没觉出来那是天堂？在家过惯了，换了个地方，自然有些不习惯。你现在啊，已经是少奶奶了，慢慢习惯了就好了啊。妈这话也只说对了一半。有钱人家自然要比平常人家生活的要富一些，但是也少了咱们家这份平静自在。今天下午我不在，还不知道那些金家小姐、少奶奶要闹成什么样呢。既然家里这么热闹，那你就赶快回去吧。人家高高兴兴的给你上寿，你自己倒跑了，这可不太好啊。妈，你还记得吗？去年今天，我约了4、5个同学在家里玩。今年我走了，我想你也是一个人在家，怪寂寞的。要不你跟我一块儿去金家玩？那就不用了，家里啊有你舅舅，我也不寂寞。再说，跟你闹着玩的都是那些年轻人，我一个老太婆夹在里面有什么意思啊？那也好，这玫瑰糕是我的，我就全收下了，留着回去慢慢吃。七少奶奶，小莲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谢谢你还记得我的生日。听说柳公子已经好一些了，他现在能认得你吗？见好了，不过恍恍惚惚，似认非认的样子。小莲，你受苦了。不，虽然柳公子他还不能够认出我来，可是他口口声声都喊着小莲的名字。我现在能够天天的见着他，天天的陪伴在他的身边，想到这些，我心里是很满足的。小莲，你的心真好。我想老天一定会保佑柳公子能早日康复的。谢谢少奶奶。哎，七少爷呢？刚吃着饭呢，就跟邱小姐出去了。少奶奶，其实七少爷根本就不是个花花公子，他只是招女孩子喜欢罢了。哎，少奶奶，您怀孕多长时间了？才几个月。其实上次在后花园，七少爷趴在您肚子上听的时候，我就明白了。哎，那七少爷一定很高兴吧？也许吧。小云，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要好好照顾七少爷还有七少奶奶。
有事儿一定记着来找我，听见了吗？那辆车。你是侦缉队的吧？你还真猜对了。哎，钱！你敢跟侦缉队的要钱，反了你了！等着。本来就是我随便写的几篇文章，偶然心血来潮向报社投稿试试运气，没想到一下就被选中了。副刊的编辑对我也大加鼓励，我就多写了几篇。不过我心里也很清楚，我写的东西还很幼稚，所以很希望你多多指教。你的文章我都看过了，其实能够得到大家的好评，这说明一定道理。你的文章清新秀美，感情委婉细腻，这具备女性文学的特点。我认为呢，你以后应该多学多看，多关注社会，多关注人生，这样写出来的东西才有深度，选材也会更广大。你说是吗？七爷，从西四牌楼到阜成门内，出了阜成门往右一拐，再过2个路口。行了，你说，有听见他们说什么了？他们说什么了？说是要搞大。为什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你知不知道妈在等你吃饭？我马上就去。你吃过了吗？我不吃了，我在生气呢。你生什么气啊？不过只是1天没在家吗？以前你又在家里吃过几次饭呢？我问你，你到底在哪儿上课？你都看到了。这是学生作业，我在郊区的一个小学当老师。你为什么出去工作这样重大的事情也不告诉我？你曾经鼓励过我，让我出去活动。再说，我也说过我要出去找工作，我不习惯现在这样的生活。现在我出去工作了，你为什么会不高兴呢？我不是因为你出去工作而不高兴，我是因为
你出去工作这样重大的事情，连我你的丈夫都不告诉一声。我们金家毕竟是大户人家，要是被母亲知道了，问起我们来，我们怎么说呢？这个事情我会向母亲解释的。你怎么解释？妈，你们说的我都已经听见了。七少奶奶很有魄力，再三破了我们家的规矩。看来我不出面解决，恐怕是不行的了。你们说该怎么处置啊？妈，青秋的工作是我帮她找的，青秋，你自己说吧。妈，其实我觉得青秋出去工作也没有什么不对的呀。妈，你看在青秋妹妹年纪还小的份上，您就别重罚她了。今天你倒是替她说话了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我看青秋啊，也真是怪可怜的。那你看怎么处置呢？我说，还是听太太的吧。先把那份工作辞了，然后再……妈，你怎么罚我都行，但是我不能辞了我那份工作。你别得寸进尺了。妈，七少奶奶再三无视家规，违反家法，女人出去做事儿，这可是犯了金家的大忌呀。三嫂，你这是在火上浇油。到了金家，我什么时候得罪过你？你为什么总跟我过不去？我知道，我嫁到金家，是无意中破坏了你的表妹和燕西的好事，所以你处处跟我过不去。可是我并不知道内情啊！如果我早知道，我也绝对不会这样做的。你先听我说完。我是一个贫寒人家的孩子，我不比在座的各位嫂子，但是我也绝对不是个软弱的人。我出去自谋生计是没有错的。我和燕西没有丝毫的收入，一直是靠父母养着，一天两天可以维持这样，长此以往，我们亏空多少，你们谁又知道？谁又来替我们还这笔债？我思前顾后，我觉得我是可以自立的人，我为什么要靠别人来养着我呢？你说够了吗？我不管你受了多大的委屈，你有多深的道理，你既然嫁到了金家，就按照金家的规矩办事，那就是女眷不得外出谋事。你丢得起人，我还丢不起金家的人呢。妈，敏之。